秋冬季节气候多变，由于小儿寒暖不知自调，容易引起咳嗽。3周岁以下的孩子尤为多见。小儿咳嗽与成人不同，以外感最为多见。下面先来听听专家们的讲解。咳嗽是一种常见的呼吸系统疾病，该病是由于外感风寒或者风热或者是内伤助阴造成的肺部的呼吸系统功能失常引起的疾病。该病多见于感冒、支气管炎、肺炎等。下面我给大家介绍一套治疗小儿咳嗽的常用推拿手法。咳嗽的常用手法，第一个是清肺经。肺经在无名指末端螺纹面。清肺经的时候呢，就是从指纹方向推向指尖100次。第二个手法是运内八卦。内八卦呢，就是从掌心到中指根2/3长为半径，画一个圆周，这个圆周就叫内八卦。运的时候呢，用拇指运，用中指运都行，100次。第三个手法是揉膻中。膻中呢，就是两乳头连线中点，用中指按揉100次，或者用拇指揉100次。第四个手法是推天竺骨。天竺骨穴呢，就是在颈后从后发际到大椎成一条直线。推的时候呢，用中指、用食中2指或者用拇指向下推100次。最后一个手法呢是揉肺腧。揉肺腧，肺腧呢就是在第3胸椎旁开1指半的部位。第3胸椎怎么找呢？就是从上大椎，也就是最高的骨头，就低头最高的骨头往下数，1、2、3，旁开1横指半。揉的时候呢，用拇指揉100次，也可以用食中2指揉100次。如果您的孩子是感冒引起的咳嗽呢，可以在上述手法的基础上呢看那个头面部的4大手法。头面部的4大手法呢，第一个呢是开天门。天门穴呢，就是在两眉连线中点到前发际成一条直线。开的时候呢，用2个手固定住孩子的头部，用2手的拇指呢从眉推向前发际，就是一个方向推30次。完了呢，在第2个手法呢是分推坎宫。坎宫呢，就是在2个眉，从眉头到眉梢2个横线。推的时候呢，也是用2个手固定孩子的头部两侧，用2个手的拇指呢向两旁做分推30次。下个手法呢是揉太阳。太阳呢，就是2眉梢和两个眼角后凹陷中，也是30次，用2个手的拇指揉30次就可以了。再下一个手法呢是按揉耳后高骨。耳后高骨呢，就是耳朵后面有一个高骨，后往下一捋，后发际就是这个耳后的这高骨的后缘和后发际交界的地方叫耳后高骨。揉的时候呢，也是用2手的拇指和2手的中指按揉30次。好，这是感冒的引起的咳嗽。最后提醒家长们，在日常生活中要注意气候变化，特别是秋冬季节，更应注意保暖。如果孩子患病了，要及时治疗，彻底根除，防止诱发其他疾病。多让孩子参加户外活动，加强身体锻炼，才能够增强孩子的抗病能力。